存在即是行动。没有理论的经验是盲目的，而没有经验的理论只是智力游戏。最让我敬畏的是我头顶的星空和内心的道德法则。幸福不是理性的理想，而是想象的理想。敢于求知，勇于运用自己的智慧。对动物残忍的人，与人相处时也会变得冷酷无情。我们可以透过一个人对待动物的方式来判断他的内心。科学是有组织的知识，智慧是有条理的生活。道德不是教我们如何使自己幸福，而是教导我们如何使自己配得上幸福。在你的生命中，你的一举一动都要成为普遍的法则。透过谎言，一个人消灭了他作为人的尊严。形而上学是一片没有海岸和灯塔的黑暗海洋，散布着许多哲学残骸。我能知道什么？我该做什么？我能希望什么？如果人让自己变成一条虫，那么当他被踩在脚下时，他一定不会抱怨。永远要认识到人类个体是目的，不要把它们当作达到目的的手段。我必须因此去除知识，以便为信仰留出空间。不成熟是指在没有他人指导的情况下无法运用自己的智慧。在法律上，如果一个人侵犯了他人的权利，他就是有罪的。在伦理学中，如果他只是想到要这么做，他就是有罪的。没有内容的想法是空洞的，没有概念的直觉是盲目的。毫无疑问，所有的知识都始于经验。忘恩负义是卑鄙的本质。不要寻求众人青睐，诚实合法的手段很少能得到这种好感，但要寻求少数人的见证，不要计算声量，而是权衡他们的价值。我们所有的知识都始于感官，然后是理解，最后是理性。没有比理性更高的东西了。人是用弯曲的木头制成，无法制造出完全直的东西。只有符合理性的东西才是神圣的。宗教就是承认我们所有的职责都是神圣的命令。在我活着的时候，我不必活得快乐，但只要我活着，我就必须活得光荣。行使之道要使你的行为原则可能成为全世界的法律。上帝的旨意不只是让我们幸福，而是让我们自己幸福。直觉和概念构成了我们所有知识的要素，因此没有与之以某种方式相对应的直觉的概念，也没有不带有概念的直觉，都无法获得知识。即使是哲学家也会赞美战争使人类变得更加高尚，却忘记了希腊人曾说过，战争是不好的，因为它带来的罪恶比它所杀死的还要多。因此，实践理性的唯一对象就是善与恶，前者指的是根据理性原则必然渴望的对象，后者指的是根据理性原则必然回避的对象。尽管我们所有的知识都始于经验，但这并不意味着知识源自于经验。所有的思维都必须直接或间接地透过某些特定的特质，最终关联到直觉，因此对我们来说也和感性相关，因为除此之外别无其他方法能使一个对象呈现给我们。我们的富裕不在于我们拥有的，而是我们能够不需要的东西。仔细观察，美丽的东西可能很小。让自己成为蛀虫的人，事后就不能抱怨别人踩踏他。敢于思考。幸福法则：有事可做，有人可爱，有希望。为了地球的和平，
人类必须进化成新的生命，学会先看见整体。天才就是能够独立得出并理解通常需要他人传授的概念。我们越是忙碌，就越能敏锐地感受到自己的存在，就越能意识到生命的存在。教条的消亡就是道德的诞生。但是，只有自己觉悟的人才不怕阴影。空间和时间是思维的框架，在此框架内，思维受限于建构其对现实的体验。请耐心等待，毁谤不会长久。真理是时间之子，它终将出现，为你平反。阅读所有好书，就像与过去几个世纪中最优秀的思想家对话。如果真相会杀死他们，那就让他们死吧。人必须严于律己，因为人的本性是原始而狂野的。以上是我们这一期的智慧格言，哪一句是您最喜欢的？请留言告诉我们，别忘了按赞订阅，开启小铃铛，我们下期再会。